欢迎来到小哥播报，看得闹更看门道。2022年9月28日 ，Aaron Judge 法官担任指定打击打第一棒，前面三个打席法官被保送一次，两次出局。七局上半无人出局，洋基攻占一垒的平手局面，蓝鸟还是选择面对 Aaron Judge。蓝鸟后援投手是 Tim Mesa， 偏外角偏低二缝速球坏球，在一颗投到位的稍微偏外侧膝盖高二缝速球，下坠19寸又带18寸横移拐出去，比较晚变化，轨迹也类似带点变速球的味道，引诱 Judge挥棒落空，但在一颗类似近垒角度的二缝速球就被法官选掉，连续两颗二缝速球塞进来，一颗外角大腿高，但还是受到左下串尾筋影响击出界外，一颗看得非常清楚，低于外角好球带一点选掉，二缝速球是投到红中，跟准确投到外角低边角都擦棒界外。And the 3-2, throw deep to left field, this could be it. See ya, he's done it.Number 61. He's been chasing history, and now he makes it. He and Roger Maris are tied with 61 home runs.这颗进红中的二缝速球，法官大棒一挥，左外野方向出去了。经过61年的等待，同样由洋基人 Aaron Judge 追平由 Roger Maris 保有的美联单季最多全垒打纪录61轰出炉，而且这是一发超前两分弹，也是最后的胜利打点。这一轰打得比较平，仰角只有22度，但击球出速高达超静音级的 117.4 迈，让飞行距离推升到394英尺，只花了 3.8 秒轻松出大墙。Judge 本季开轰数25支以上的打者当中，以平均开轰击球出速109迈高居最快。MLB 官方授权球卡公司 Topps Now 凌晨将推出纪念卡，我们也将引入给大家。预购请见置顶留言连结。这个打席充分凸显选球的重要性。投捕就是想要用尾劲犀利的二缝速球攻外角低位置，让 Judge 打不好，但他却能一直磨到失投的红中球路进来，一棒炸裂。至于为何投捕不穿插使用滑球，因为不见得会比较好。Mesa 本季滑球被打击率2.92%，24打数就挨。三轰。法官方面，本季对左投滑球4支安打就有3发是全垒打，投滑球确实不见得会讨到便宜。这一轰也是法官夹缝中求得。Judge 在9月20日扛出60轰之后，以及本场在扛出61轰之前，季后赛竞争也日趋白热化。这段期间，他在34打席当中，含故意四坏就被保送了13次，近四成打席都被保送，但他还是在这21打数当中敲出6支安打，包括61轰。61轰击出后，场边也出现感人的一幕。Judge在落垒的时候，就跟本垒后方的母亲，还有先达成61轰纪录的 Roger Maris 的后人 Roger Maris Jr. 举手致意，回到本垒也不忘再次脱帽致意，充分凸显 Judge 虚怀若谷的态度。而 Roger Maris Jr. 也在法官击出61轰后，拥抱在一旁的法官妈，恭喜道贺。Judge 也对母亲表达感激之情，他说母亲一路陪伴他，从少棒开始带他去第一次的练球和比赛，进入职棒的第一场比赛初登板他都在。赛后 Maris Jr. 受访也说。People a chance to look at somebody who, you know, should be revered for hitting 62 home runs, and not just as a guy who did it in the American League. He should be revered for, you know, being the actual single season home run champ. I mean, that's really who he is if he hits 62.